1931年9月18日夜，根据不平等条约，驻扎中国东北的日本关东军按照预定计划，炸毁了沈阳北郊柳条湖附近南满铁路的一段路轨，反诬是中国军队所为，并以此为借口突然袭击中国军队驻地北大营和沈阳城。日本悍然发动震惊中外的九一八事变，开始了长达14年的侵华战争。九一八事变是日本蓄谋已久、精心策划发动的。早在1927年，日本政府召开东方会议，制定了对华政策纲要，确定了先独占中国东北、内蒙古，再侵占全中国，进而称霸世界的扩张政策。由于张学良忠实贯彻蒋介石的不抵抗政策，在不到半年的时间内，沈阳沦陷、长春沦陷、哈尔滨沦陷，整个东北三省100多万平方公里的大好河山沦为日本的占领地。1932年3月1日，伪满洲国宣布成立。3月9日，溥仪就任伪满洲国执政的就职典礼在吉林长春举行，3000多万东北同胞流离失所，家破人亡，惨遭蹂躏。全国人民纷纷反对国民党政府的不抵抗政策，兴起了抗日救亡运动。中国共产党率先高举起武装抗日的旗帜，号召全国人民动员起来、武装起来，反对日本侵略，并派大批党团员赴东北组织抗日救亡运动。在中国共产党的领导和影响下，东北抗日武装力量与日本侵略者开展了殊死搏斗，在白山黑水、林海雪原燃起了民族抗战的烽火。九一八事变是中国人民抗日战争的起点，不甘心做亡国奴的中华儿女开始了不屈不挠的英勇斗争，揭开了世界反法西斯战争的序幕。